大家好，我是长江合力。现在船在南岗正装货，从南京装到宿迁的钢坯，在南岗这边等了6天，现在终于把我们安排装上货了。现在船上正在铺底。我们以前装钢坯都是小打斜，现在在南岗这边装钢坯。它不会小打斜，只会大打斜。那夹太宽了。刚才这个师傅说，这一个夹子5吨货，他们这个夹子太大了。哎，现在装的货受罪，到处也没货，有货价格给的也特别的低。这还等了将近1个星期才装上货。当时说好的，来到就装，然后来到这边，光在锚地都靠了，算今天都第6天了，昨天是第5天。装这个钢材都特别的慢。稍微快了，这我们船上的钢板也受不了。不管，没倒给，倒给了吗？你等会拉不行吗？把底铺好了。越装货越打电话和别人聊天，哎。再动下夹子好啊，是吧？这个如果不挪的话，底下想再摆一排，摆不开。还有一吊，这是前舱已经铺好底了。刚才比较忙，又动船靠码头，又上去签单子。像这装钢坯，得签单子，然后没来得及拍。现在是大打斜，就是这样斜放在舱里面。这个钢坯是11.5米的。只能装5个，最底下是摆了6排。如果小打斜的话，最起码能摆6排或者7排，大打斜只能装5排。这是后舱最后一排，摆好就可以直接装。
往那边来点的。好好好好好好。现在舱底已经摆好了，摆好以后，这个工人师傅就上来了。每一条船舱底他们负责下去给摆好，摆好上面就是吊机工自己装了。这个钢坯是1根1吨半，我们以前在徐州那边装1根是1吨多一点。这个钢坯比那个钢坯大，也比那个钢坯重。现在我在码头上面，我是上来签单子的，每一个单子上面都得签字，就是汽车拉来的单子，查数签字。我们装货的这个码头就是南岗港池。昨天晚上拍的不清楚，这是白天的镜头。那里是个河口，从那个河口开进来的。昨天。这上午吊机工和下午吊机工不是一个人，上午的吊机工是徒弟，然后这下午的吊机工是师傅。这师傅装货，你看不需要有人指挥，自己装了都是。我们这个装了还剩2车，这装的又来了2车，这是什么？这比我刚才装那个钢坯还要粗，我没有那个钢坯长，这个我还是第一次见。这个一车总共拉了16只，16只是107吨。这和我刚才装的那个不一样，我一条船装了2样货。这个3根比我刚才装的那个4根还要重。还有最后一车，我去签单子，签好单子我就准备下去了。还有最后一吊，最后一吊装上船就起活了。啊，直接放手捏吧。我看看啊，好像啊。最后一吊找平。咋发事啊？亮！现
现在我们已经动船了，准备离泊。有喜欢的可以转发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